这一个礼拜我觉得隔了很久了，有没有新来的朋友啊？有来有新来的朋友就举个手，没有那我们就啊、哦、有新来的朋友，好欢迎你，你好，看见了，真正的举手，谢谢你打开视频。那我就多说两句啊，我们这个瑜伽呢比较基本，而且呢注重的是做好准备。做好准备以后，再慢慢的、逐渐的做下去，就是从简单到稍微难一点儿。这个瑜伽可以适应任何人啊，小朋友，哪怕你老朋友80岁了都可以来做。我一般会就是难的地方呢，可能会分容易一点的，然后你可以继续往下做难一点的。另外呢，如果你对瑜伽不熟练的话，但一定要注意，你要吃完饭，起码等1个小时啊，最好是2到3个小时以后再做瑜伽。如果你实在饿了，你也不能空着肚子来练，你的胃里面有1/3的 food， 包括水就行了，这是最重要的，要不然你头晕，然后做有些动作的时候你就摔倒了，这个很严重，就是我们来锻炼身体啊，目的就是要更健康、更健美，一定不要受伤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，先做一些预备动作，拉伸一下。把脚跟垫起来，走路的时候，因为我们那个脚趾头下面的末梢神经很多，其实这是一种很好的按摩。然后往后退的时候呢，是练你的平衡。你这个拉的过程中间，你感觉你自己在长高，拉的越来越高。咱们练瑜伽，如果你背有点点驼，你练一段时间以后，你会发现你很挺拔了。好，就是我经常做的平时我要做好几次的，就是上班的时间叫做 I love you， 只要1分钟，但是这个非常好，做完了以后你精神倍好。OK， 大 I， 眼睛看上面的手。脑袋去找肩胛骨，嘴巴尽可能闭上。小 I， 脑袋还是去找肩胛骨啊。这时候你的胸腔打开了，手往上提。有的朋友可能只能是做的，开始的时候只能做成这个样子，你慢慢往下拉。你就可以拉直往上提。 OK， now 这个动作也是一样的啊，你尽可能的往上拉，也是把胸腔打开了啊，脑袋去找肩胛骨。但是你做不到这个样子放到这里，或者实在不行这样子都没有关系，咱们一点一点的来。 OK， you两个肩膀往后拉，脑袋去找肩胛骨。OK， 放下。现在我们把手伸出来，手指头朝上，手是直的啊，这个是要伸直，然后用另外一个手往里拉。这个时候你的手把感觉到酸胀的，是不是？然后手指往下
再往里拉。现在我们吸气，把它打开。你这个地方可能都会响，眼睛还是朝前面，身子不动，只是这里打开，出方向，再吸，出三，出四，出五，出六，出七，出八，出九，出，最后一次吸气，打开，出。好，放另外一个手，手尖朝上，然后另外一个手把它拉到小于90度，酸转的啊，你的手掌，然后往下，再拉，尽可能拉到小于90度，吸气，这个手，这个地方使劲，但是你身子，眼睛朝前面，出，慢慢放下。吸，出三，出四，出，你是从前面慢慢的往后拉，五，出六，出七，出八，出九，出十，出 OK。 现在我们把手放到和身子30度的地方啊，转动我们的肩膀，一啊，这是肩膀动啊，三，二，三，往前，往后转起来，再往上提，4 2 3 5 2 3 6 2 3 7 2 3 8 2 3 9 2 3 10 2 3 OK， 我们现在按摩一下脖子，脑袋慢慢低下去啊，然后慢慢抬起来，手和脖子互相按摩。2 3 4 5 6 7 8 9 10，现在我们用右手抱着脖子，脑袋朝左，慢慢的往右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OK， 现在脑袋朝右，左手抱着脖子，慢慢的往左，一、二，脖子和手之间互相按摩，三、
六、七、八。现在用右手抱着脑袋，让他去看你的腋下，眼睛去看腋下。OK，左手抱着脑袋，眼睛去看腋下。OK，我们拍一拍，把手伸出去啊，手掌握起来，甩开，拍到你的背的最远的地方啊，一定不是平平的手掌啊，是握起来又不会受伤的。三、四、五、六。七、八、九、十，OK，换另外一个手，平的，然后握起来啊，然后甩出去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OK。现在把手抬起来，用你的这个胳膊肘不贴着脑袋，尽可能在后脑勺有一定的距离，然后往后拉一拉，右手抱着左肘拉。如果你是这样子的话，你脑袋挡住了就没有用啊。有的朋友可能手把这个胳膊肘放到后面去，不靠近脑袋。有点难度，咱们慢慢来啊。OK，放下。现在做一个放松的，这样子，脑袋也下去，然后慢慢的，再来一次。啊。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OK。现在练练我们腿部的力量啊，把左脚抬起来，去靠近你的身体。如果你抬不太高，就放这样子也行。实在不行，脚有一个脚跟放在另外一个腿上也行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就放到最高的地方了。眼睛只要看在。前面的一个点上，你一般就不会有问题啊。你还可以活动活动，拉伸拉伸你的手，然后往下拉一拉。我发现，那你看不到我的手。继续啊，继续，这个你开始的时候可能做10秒、20秒、45秒呢，是50岁以下的人的及格水平。脚再伸出去，脚伸出去，往上抬，非常好。OK，你现在再回来。再坚持一会，放下，放另外一个脚。我这个整个这个，每一个腿站起来应该就是30秒钟啊。所以大家平时多练习，这个动作不需要做预备动作。他练我们的平衡，然后练我们的腿部力量。这个人老了，腿不能老，怎么办？锻炼，让他长肌肉。
你平衡以后，你可以活动活动你的手，不要觉得太死板了，是不是？那个动作要这么站着站那么长时间。OK， 往下拉一拉。那脚伸出去，往上抬，再回来，再坚持一会。OK， 现在我们两个腿是不是都很辛苦？我们拍一拍，再做一个。对膝盖非常好的动作啊！现在是两个腿是拉直的，有左脚的脚后跟落地，人是直的，背是直的，但是腿是直的啊。然后从上往下拍的时候，你能拍到什么地步就拍到什么地步啊！就是这个最后你要拍得到脚踝的地方最好了啊，拍不到也没关系，来回三次。锻炼我们的膝盖，也是一个放松啊。我们刚才做了那么长时间的单腿站吧，这叫换另外一个方向，右脚的脚跟落地，然后从上往下拍，背是直的，腿是直的，但是你拍不到脚踝的地方没关系，你过了膝盖就行。OK， 活动一下。往后踢一踢。OK， 我们再甩一下手啊。这两个脚和肩同宽，去看你另外一个脚的脚后跟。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OK， 现在我们都活动开了啊！我们现在开始瑜伽的招式。现在站在垫子的一档，吸气，出，用脑袋去找小腿，两个手撑在垫子上，向左脚，向右脚，下喘式。那你的脚跟尽可能的落地，脑袋去找地面，臀部抬起来，均匀呼吸。如果你的脚跟不能落地，你就一个脚一个脚的落啊，这样子怎能够让一个脚开，把那个后面的脚的筋扯一扯。如果两个脚可以同时的落地，那当然好。当然没关系的，你就是垫着脚也没关系。那么一点一点来，均匀呼吸。OK， 拉平，斜板，注意啊，这个斜板的时候，我们不能把臀部抬起来，也不能这样凹下去，我们身子是平的。均匀呼吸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OK， 现在膝盖落地，脚背落地，我们回到婴儿式。呼吸两次，缓解一下啊！呼吸两次在这里，然后我们的脑袋慢慢的往前移动，沿着垫子慢慢的往前移动，
钻出去。眼见蛇是这个眼见蛇是所有的力量都在你的两个手支撑着，这个锻炼我们的肩关节和肘关节啊，放松你的腰部、臀部和背部。吸气往下，凸起来，吸，凸，三，最后一次啊，少做一点，吸气，凸起来。这个动作锻炼我们的腰部，放松腰部。如果现在你的腰疼，做这个动作非常好。OK， 现在我们把两个手撑在垫子上，下巴去踢你的手，然后吸气的时候，用你的脑袋带着脖子往后，但是不要弯脖子，它是平平的啊，这样子拉啊。吸气，出，二，出，三，出，四，出，五。出六，出七，出，最后一次吸气，出 ，OK， 我们现在回到下犬式。把左脚抬起来，脑袋去找地面，左脚抬到最高，现在左脚撑九十度，左脚两手中间跨，如果你的脚没有跨到前面，现在你的膝盖会超过你的脚尖，这就会损伤我们的膝盖，这个时候怎么办？你用你的手抱着你的小腿，然后往前拉一下，现在膝盖就平行了，不是这个两个脚之间就平行了，是吧？或者两个脚成了就成九十度了。OK， 现在把左手打开，眼睛看上面的手，均匀呼吸。吸气，把手放下来，两个手撑在垫子上，就这样子就可以啊。如果你可以的话，还可以进一步的话，你就把两个胳膊肘放下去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现在两个手。回到脚的两侧，上右脚，脑袋去到小腿，放松两个，放松我们的肩膀，均匀呼吸，每呼吸一次，让你的脑袋越来越接近你的小腿。吸气，两个手放在膝盖上，身体和地面平行，均匀呼吸，放松。现在拍一拍我们的膝盖，拍一拍膝盖的各个侧面和后面。
拍一拍大腿，大腿的前侧，大腿的后侧，再拍一拍小腿的后侧，小腿的前侧，然后再按摩一下膝盖。OK， 现在微微的弯曲膝盖，吸气。两个手合起来，把脚跟垫起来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把眼睛闭上，均匀呼吸。OK， 脚跟放下。眼睛去看上面的手，注意收腹，均匀呼吸。吸气，两手相扣在后面，下右脚。注意，你现在大腿是平行地面的啊。吸气。出，用胸部去找大腿，手往上抬，均匀呼吸。吸气，出，两个手扶起来，吸气时刚才是起来，现在出气，出的时候两个手扶起来，两个手手心向下，大腿重心在两条腿上，大腿尽可能的左大腿尽可能的平行地面，均匀呼吸。OK， 现在用左手去抓右手，往左拉。吸气回来，回到垫子的前的前端，活动一下脚啊！瑜伽都是对称的，我们做另外一个方向。吸气，出，脑袋去找小腿，两个手撑在垫子上，下右脚，下左脚，下喘式，用你的脚跟去找地面。如果不可以的话，一个脚下去，一个脚放松，这样可以做到。这样，均匀呼吸。这个动作不但是拉伸我们的脚的后面的那个腿的筋，然后让脑袋去找地面，让血液流向脑部，然后手支撑起来，锻炼我们的肩关节。OK， 拉平斜板。注意啊，是平的，不能是这样子，也不能拱起来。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现在膝盖落地，脚背落地，回到婴儿式，呼吸两次。然后呢，我们的脑袋沿着地板慢慢的往前移动，钻出去。眼镜蛇式，这个眼镜蛇式非常好，除了锻炼我们的腰部以外，就是如果你这个腰疼，这段时间挖土挖多了蹬菜，你就做做这个动作。然后最重要的这个动作就是
锻炼我们的肩关节和肘关节。OK， 吸气，往下，出，起来，再吸，出，再来一次，吸，出。OK， 最后一次，吸气，出，OK， 现在我们用两个手去抓两个脚，这又是锻炼我们的腰部。OK， 回到下犬式。把右脚抬起来，抬到最高，脑袋去到地面。现在右脚呈九十度，右脚两手中间跨。如果没你没有跨上去的话，用你的手把它抬上去啊！一定不要让膝盖超过你的脚尖。现在把右手打开，眼睛就看上面的手，均匀呼吸。把两个手放在脚的内侧，就是一般就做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如果你还可以的话，把胳膊肘放下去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 ，OK， 手放在脚的两侧，上左脚，脑袋去掌。小腿，放松我们的肩膀，均匀呼吸，每呼吸一次，让你的脑袋更接近你的小腿。吸气，两个手撑在地，撑在膝盖上，身体和地面平行，均匀呼吸，放松。拍一拍我们的膝盖，膝盖的各个方向，拍一拍大腿，大腿的后侧，拍一拍小腿，小腿的后侧，小腿的前侧，按摩一下膝盖。微微弯曲膝盖，吸气，把脚跟垫起来。如果可以的话，把眼睛闭上，均匀呼吸。今天的平衡不好，OK， 脚跟方向，眼睛就看上面的手，均匀呼吸。吸气，两手相扣在后面，出下左脚，吸气，出胸部去找，找大腿，手往上拉，均匀呼吸。吸气起来，出，两个手肘起来，两个手手心相向，这个手肘起来的时候，你尽可能的
让它在你这个耳朵的这个部位啊，稍微拉开一点，大腿呢尽可能的平行地面。你现在感觉到你的重心在两条腿上，OK。现在右手抓左手，往右拉。吸气起来，回到正前方。现在让我们的两个手去抓脚踝，脑袋贴到地面，让血液流向我们的脑部。深呼吸。把两个手撑在垫子上，慢慢的往前移动，半米的地方，胳膊肘下去，脑袋放到垫子上，让血液进一步的流向我们的脑部，预防高血压，减少我们的白头发。深呼吸。两个手撑起来，两个脚往内收，肩藤宽蹬下去，鹰式，两个手心向内挤压，用你的胳膊肘去支撑你的大腿，把大腿打开。这个动作改进我们小腹部的血液循环。均匀呼吸，尽可能的挺胸，抬头。吸气，慢慢的起来啊，我们一直是。脑袋朝下的，慢慢的起来，要不会头晕的。OK，按摩一下啊，搓一搓手，按摩一下脸部，出汗了没有？再搓一搓手，按摩一下我们的腰部。现在大家休息1分钟，喝一口水。练瑜伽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不提倡多喝水，但是可以，就是喝一点水，因为有的时候它那个量比较大的时候，还是要补充一些水分的。OK，大家都回来了没有？好像有一个视频里还是空的，还没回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活动一下腿。Balance，我们现在做 balance 啊。现在这个 balance 呢，你可以分三种情况。第一种情况，如果你的平衡不是很好的话。你脚尖在垫子上，脚跟靠在另外一个脚上，这是一最简单的。还有呢，就是把你的脚放在小腿的上面。当然了，很多朋友喜欢放在膝盖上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这样会损害我们的膝盖。第三个选择就是把你的。脚跟放在另外一个脚的大腿的根部，吸气，
出，那你的手沿着你的鼻子慢慢的往上，你的手尽可能的靠近你的耳朵。然后打开，飞起来。提起起来，左脚放到右腿上，两个手心向下转过去，坐下来，是这样子的，两个手心向下，两个手反着合起来，是不？然后再转过去。我再做一次给你看啊，现在只做手，这个手是不是交叉的，它两个是合到一起的，你看到没有，我两个手是合到一起的，然后把它相扣，手相扣，然后再转过去，再转过去，然后再坐下来。如果你平衡很好，腿也很有劲的话，你可以坐很久。OK， 吸气起来，放另外一个脚，还是同样的三个选择啊。你如果可以的话，一个是你腿的力量，一个是你的平衡。你的腿有力量了的话，你的脚可以放在你的这个另外一个脚的根部。吸气，出，再吸，出，沿着你的鼻子慢慢的往上，然后飞起来。这个飞起来啊，如果你的手是直的，这个难度要大一点，你放在45度的地方最容易，如果你把手和脚身子全在一条直线上，这就更难。 OK， 吸气，右脚放在左腿上，两个手心向下，对了，然后转过去，我们的这位新朋友，我觉得他接受得很快。因为你的手只能是这样，没关系的，慢慢的你就可以打直，就伸出去。OK， 吸气起来。他有的朋友吧，他可以是这样子啊，你看啊，这两个手是这样的，他合起来了是吧？然后他们相扣了。两个手，然后从这里转过去的时候，它转不过来，没关系，慢慢的、慢慢的，一点一点，它就转过去了。因为我们今天上课的时候耽误了一点时间，那我们就省去了我们的腹部运动啊。这个腹部运动这里我们就不做了。现在。我们坐下来，还是做一个摇山晃海吧啊，简单一点，但是这个活动开一点。左脚放在右腿上，两个手放在膝盖上。现在的左脚在上，那么我们从左边开始转啊，先吸气。然后上来的时候出，吸，出，三，这个圈是越转越大啊，
是。五。六。七。最后一次，七出回来。现在我们把右脚放在左腿上，两个手放在膝盖上。现在从右往左转啊，吸气，出。一出三出四五六。七八，OK。现在我们做蝴蝶式。先按摩一下臀部啊，因为我们。这个臀部吧，一天都在坐着，这个动作可以让它按摩按摩。现在我们呼啦呼啦像蝴蝶的翅膀，是不是？如果你只能是这个样子的话，也没有关系，我们慢慢的、慢慢的就会好起来啊。这个是锻炼我们的髋关节。如果你的髋关节打得开的话，那这个蝴蝶式就很容易做了。现在我们把脚往前，稍微往前一点啊。现在用两个手去抱着脚尖。然后先吸气，出气的时候用额头去找你的脚尖啊，去碰你的脚尖。吸气，出，用额头去找脚尖。吸气起来。为什么是吸一口气？这个是腹式啊，然后吐气的时候慢慢去压下去，只有出气的时候你这个它可以帮助你做难度大一点的动作。OK，现在我们从易到难啊，现在我们把脚去靠近我们的身体。在这一次，刚才那一次是要弯背，是会弯起来的。这一次我们不要弯背，背是直的啊。现在，然后下去的时候呢，是用你的腹部去找你的脚跟。这个比较难啊。吸气，重来啊，刚才没闭好，吸。出背不要驼，那你的肘部靠着垫子上就行了。吸气起来，可能对很多朋友是有一定的难度。这个呢，我们已经刚刚就说把这个地方拉开了，现在再重新做一次，可能就会容易一点啊。
我们时间不多，就不多做了。现在试试看看我们的脚尖还能不能亲到我们的鼻子，没问题是吧？换另外一个脚。如果你能亲到你的鼻子，那么你的脚就应该可以放到你的脑袋的后面啊。我没试过，不敢试。OK， 现在倒立，最后一个动作，我们的最后一个动作就是倒立啊。现在我们已经活动开了，肩膀、脖子都可以不会受伤了啊。但是只要开始倒立，你的脑袋、脖子就不能再动了啊，因为全身的压力都在这里。OK， 大家继续，我去找音乐，然后我们做休息术。大家可以把外套穿上，穿上袜子。瑜伽仰卧放松休息术，仰卧地面，双脚离地，双手手心向上，手臂向两侧打开30度，身体呈一条直线，闭上眼睛，全身放松。注意感受自己的呼吸，让你的呼吸缓慢、深长。从两脚开始，两脚的大脚趾正在放松，其余的脚趾头、脚背、脚底、脚跟、脚踝正在放松，两小腿胫骨、小腿肚子、两膝膝盖、膝盖窝放松，大腿前面肌肉、大腿后面肌肉、髋部、臀部放松，把注意力放在背部、肾脏、下腰背、上背，放松左部、腹内脏器官、胸腔、肋骨，感觉到心脏正在放松。再把注意力放在肩膀、肩关节、上臂、脑部、前臂、手腕、手指头、
手背、手心放松，把注意力放在头部、头皮、后脑勺、额头、面部，放松。脖子的前侧、后侧、左侧、右侧，放松。现在感觉到全身，从脚趾头到头顶，感觉到从脊柱的底端到底端，全都放得很松。活动活动手和脚啊，一直跟方向转三圈，然后反时钟顺时针方向再转三圈。握紧拳头，握得紧紧的，松开，再来一次。握紧你的拳头，握得紧紧的，紧紧的，松。最后一次，握紧你的拳头，握得紧紧的，紧紧的，松。OK， 现在我们朝右躺，好，左手撑在垫子上坐起来。现在我们做莲花坐，或者是做瑜伽的基本坐姿啊，瑜伽的基本坐姿很简单。然后你做了这个，也许你的脚是这样子的，没关系啊。咱们就主要是我们这个髋关节要锻炼，髋关节锻炼我说过很多次了，就是你慢慢的自己下去，自己下去，那你的脑袋慢慢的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去找地面，就这样子每天练习，这个髋关节会打开。就是半莲花坐，一个脚在另外一个脚上。如果可以的话，那么我们就做双莲花。做双莲花主要是两个地方，一个你的脚的踝关节的前侧和侧面。正面和侧面要拉开，另外就是我们的髋关节，这个脚慢慢的放上来。OK， 如果不能做的话，不要勉强啊。刚才我说的三个姿势，你们随便选一个。好，现在我们收工，吸气。出，吸，出，吸，两个手合起来，出，谢谢大家。就说你要是髋关节打开了，髋关节打开了，你这个踝关节也没有问题的话，你做这个双莲花就很容易。人家打坐不就是做双莲花吗？怎么练习这个踝关节？就是做金光坐，就平时我们老做的这个金光坐。做金光坐的时候，如果你的这个脚踝这根筋这里非常非常疼，怎么办？你用一个毛巾卷起来，塞在这里面，慢慢的，它就没问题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，大家有什么？